人民币自从在1948年首次问世以来，至今已经发行了5个版本，并且以后肯定还会有第6版、第7版等更多版本的出现。那我们的人民币为什么要不停的更新改版呢？人民币不断的改版，让在市面上流通的货币各有不同。人们手中老式的人民币版本还没用完，新人民币版本又开始出现。可为什么不能让人民币保持统一性呢？这是因为实际上每一版人民币在流通到市场不久后，有一个违法行业的勾当也开始在不断的进化，那就是制造假钞。在对人民币进行细致的研究之后，很多不法分子就能掌握其中的技巧进行伪造，甚至有的假钞能够以假乱真，仿真度越来越高，以至于可以骗过验钞机的法眼。如果人民币一直不进行改版的话，沿用1948年的第一版人民币，那么市面上必定会出现数量庞大的假钞。毕竟随着科技的发展，不法分子的伪造手段也越来越成熟，能够非常轻易地制造出最早版人民币的防伪标志。所以人民币只有通过不断的改版，并且在每一个版本上都增加很多先进的防伪技术，比如在2019年发行的第5套流通人民币上就添加了更多的防伪特征，大大提高了人民币的防伪性能，以免一些不法分子在人民币上做文章、制造假币，扰乱了市场的秩序，打破了货币交易的平衡。而且防伪手段的不断升级和简化，还能够让更多的人能够识别出钞票的真假，避免出现人民群众被坑骗的情况。人民币不断的进行改版升级，除了最基本的需要提高防伪性能以外，还有其他什么原因呢？这还跟人民币的面值有关，通过版本的更新会对人民币的面额进行一个取舍，来维持人民生活和市场的正常运转。不知道大家还记得以前的一角、五角的人民币吗？或者是年纪更大的朋友应该还看到过一分、两分的人民币，因为当时中国的社会经济发展还并没有步入快速发展的道路，所以对那种比较低的面额需求量比较大，当时国家发行人民币时便会推出这些较低的面额。但是随着经济的发展，我们能够用到这些小面额人民币的机会越来越少，就算印刷出来也是对资源的浪费，所以在人民币改版的过程当中便会舍弃掉这些小面额的人民币，还会推出像50元、100元这种大面额的人民币，满足人们的日常消费支付需求。而且国家还可以根据这些面额的使用情况对货币结构进行一些调整，就像以前我们也曾看到过两元人民币一样，就是因为对市场进行各种需求分析后被淘汰的人民币产物。因为两元人民币对于人民群众来说并没有太大的使用价值，用两张一元人民币就可以替代，所以为了不断优化我国的货币结构，能够有效地迎合人民的消费需求，国家才会不断地推出新版本的人民币。目前我们知道的人民币最高面额为100元，也许到了未来我国的经济发展又上了一步台阶之后，还将会出现更大面额的人民币，也说不准哦。所以人民币可以购买一切，但是如果要论其材质，它实际上也就是一张有特殊工艺的纸而已。也正因为这一点，所以人民币才需要不断地进行升级改版。人民币有着纸张的属性，所以在使用的过程中便免不了有所损耗，因此银行每年也会收到大量残缺破损的人民币，破损的纸币在回收之后还需要进行分解和再利用，这样消耗的成本也是很大的。而且破损的纸币越来越多，市场上人民币的流通量就越来越少，这就需要国家发现新版人民币进行补充和代替已经被淘汰掉的老版本人民币。而且在推出新版人民币时，这些新人民币的纸张要求和印刷技术也在不断的提高，这样便可以延长人民币的使用寿命，尽量减少人民币的损耗，很大程度的缩减了人民币的制造成本和回收成本。除此以外，人民币的外观变化也是人民币改版的原因之一。随着我国国际地位的提高，人民币也进入了国际舞台，而人民币俨然已经成为了我国的形象标志，所以在整体设计上更应该贴合我们的大国形象，美观大气又有内涵。现在我们每一版人民币都是在与时代的主题相呼应，让人民币符合时代的基调，更能体现中国的魅力。而且现在人民币也渐渐成为了国际通用货币，在国际上露脸的机会越来越多，流通量也一直在增长过程中，所以人民币的性能也就更要求需要达到国际标准，包括在防伪措施、钞票材质、印刷技术等方面都应该有国际先进水平，这样才能让人民币成为中国的门面。基于上述的所有原因，我国人民币自发行以来才会不断的进行改版优化。虽然人民币改版看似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但它的背后却深藏着很多大学问。